换个轴承要80块钱。这台车行驶的时候，这个噪音特别大，电机的噪音大，我们听一下。这个很明显就是这个电机轴承已经损坏了，我们需要把这个电机轴承给它更换掉。这个跟客户说了，换这个轴承需要80块钱。这个车主直接来了一句：“你这个做生意也太黑了！”直接骑着车就走了。不过过了20多分钟之后，这个车主又骑着车回来了，让我给他换上去。这次也不嫌贵了，啥也没说。我问了一下他，我说别的地方换这个轴承多少钱？他说别的地方没有这个轴承，说要换这个电机要300多。我不知道别的地方是什么情况，反正我们这边这个换这个轴承的师傅已经不太多了。主要原因还是费时又费力，而且还不挣钱，客户还嫌贵。所以很多修车店会直接跟你说需要更换电机，就是这么个情况。现在这个电机呢，我们已经打开了。这个电机呢里边也很干净。一般这种轴承损坏，这个电机一般都会进水。这个电机看来是没有进水。换这个轴承还需要把这个电机上的线给它拆掉，从控制器上面拆掉。电机上2个轴承一般都是电机线这边这个轴承容易损坏，因为这个轴承外边只有一个油封在保护，所以很容易进水。这个轴承打开之后，我们看一下2个轴承，这个轴承其实损坏也是因为进水，另外一个轴承是完好的，没有任何问题。我们只需要更换这边这个损坏的轴承就可以了。这个轴承外边是有一个油封，这个油封是防止往电机里边进水的。拿掉油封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轴承给它砸下来。这个轴承确实间隙比较大，现在我们开始更换新的轴承。新的轴承我们现在把它给砸进去。这个轴承更换完之后，这边这个油封一定要把它更换成新的，要不然这个旧的油封很容易导致这个电机再次进水，轴承损坏。现在这个轴承已经更换完成了，另一个轴承是没有问题的，我们只需要把这个损坏的轴承更换掉就可以了。现在把这个电机给它安装回去。不知道大家看出来这个电机是什么品牌的没有？其实这个电机的质量还是相当可以的。现在因为这个电机的价格应该是比较高，所以很多电动车都不再用这个电机了。大家有知道这个电机是什么品牌的没有？有的知道这个电机是什么品牌的，可以在评论区打出来。现在这个电机我们已经安装好了，这个刹车我们已经调试好。现在把这个电机线给它接到这个控制器上，我们试一下这个换个轴承之后，看这个电机的噪音怎么样。品质高的这个电机换过轴承之后就是不一样，